真是太帅，怎么可以这么帅？我知道你们还想看，可是我的节目真的要开始啦。妈呀！美女宝贝，对不起，我觉得我要犯罪啊！怎么了？是我的。Oh my god！ 你看我今天的节目，你知道他是谁吗？啊，就是你们压的嘎明。哇，没有想到嘎明来到我的节目哎。然后你们知道为什么今天 Flippy 也在这里吗？嗨。啊，如果你们不懂 Flippy 是谁呢，赶快去找我的《不一样又怎样》的第一集，那你就知道他是谁啦。赶快！你们刚才应该会有看到 Gaming 的很多很多的照片，是不是帅到？你有看到身材吗？没有，没有看过。他讲不可以看我，不要紧，我就发很多很多照片给你们看。我就找 Flippy 来陪我一起壮胆，因为他们私底下是朋友，对。然后我觉得 Flippy 也很适合这个话题，因为 OK， 如果呢你是第一次看我的节目的朋友，我给你们讲一下，我的节目呢主要是让大家更加了解 LGBTQIA 性少数人群。OK， 那么今天的他们呢，我又讲一句，他们不是 gay， OK， 他们是 transgender，trans 跨性。对跨性别朋友来说，他们的性别认同与生理性别是相反的。比如说，一个生理性别是男性的男生，但他强烈认为自己其实应该是女性。而性别重植手术，也就是俗称的变性，就是跨性别者最彻底的改变方式。不过也不是所有的跨性别者会去做变性手术，这要视乎他们的经济能力以及自身的性别认同的程度。那跨性别者是种疾病吗？在早期，跨性别者会被精神医学诊断为性别认同障碍 Gender Identity Disorder， 但最新的诊断名称已经改为性别不安症。而世界卫生组织 WHO 更在最新版的精神疾病分类中把跨性别从精神疾病分类中移除，证实跨性别不是精神疾病，终于成功的去病化了。美国精神医学学会 APA 认为，生理性别与心理性别不一致，其本身不是一种疾病，反之更多时候是这个社会或是他们的家庭让他们生病了。各种歧视、人身攻击以及各种迫害都是导致许多跨性别者患上忧郁症、焦虑症等等的精神疾病，有些甚至结束了自己的生命。在这里，我不奢望大家都能接受性少数人群，但至少透过我的节目，希望你们都对他们能有更深一层的认识，并且给予最基本的尊重。你们怎么可以夸这么成功？你要这些直男怎么办？你看这些直男在哭了。Oh my god！ 可以不要冷了。我第一次我很紧张。嘎明呢是我一直想要邀请的朋友。我之前其实我比较孤陋寡闻啦，我是宅在家里，所以我不懂你这号人物。可是哦，我访问了 Flippy 之后，然后在底下就有很多粉丝留言，就说赶快邀请嘎明。我就想，这嘎明乜水嚟嘅？他在我们的。这马来西亚圈内，圈内在马来西亚里面算是头。我觉得没有，我觉得人家只是要看哦，你真人跟照片，是不是照片那种？不是。那边你只要在漂浴界里面讲到嘎妹，每个人都知道他是谁。是吗？原来这样厉害的。跟 Baby 一样的，没有。Oh my god！ 好了，不要紧，总之我这个节目很厉害，因为我请了两位都来了耶。你知道刚刚很远很远大老远走过来吗？走过来飞过来吗？走过来走过来走过来。刚刚你是从文莱过来的，对对，昨天才到的，而且是半夜到，真的是谢谢你，谢谢来到我的节目。我们先问一下 ，OK， 我们都知道哈，Flippy 他是变一半，这样子你是变完还是变一半？其实跟 Flippy 一样，就是我已经切除了上半身的手术，就是乳房切除手术。
班，下半身是原装的。原装。原装。还好绿军呢。这样子你们两位有没有想过以后会变完？其实我觉得我暂时的话，我觉得我对我身体现在是舒服的。就是我觉得最重要还是你自己要喜欢你自己的身体。对对。可是我不能够排除以后不会去做这个手术，因为可能我觉得思想会跟着年龄改变。嗯，对，是啊。那个 keep 要 update 这样子是别。我以前有很 strong 的 feeling 要做。然后到我真的把胸部拿掉的时候，我很满意啊，因为我家人也会担心我一直进手术室。对咯，而且我觉得都舒服了，就知足了。然后我还有很好奇的一点，就是因为之前呢，我的不一样又怎样第三季我有去做过那个街访，对，然后就刚好有问到一位文莱的叔叔安哥，我就问他这个，请问你就是支持同性恋吗？他讲不可以讲 ，OK， 他讲在文莱是不可以讲到的一个提到的一个话题啊，是真的吗？可能我觉得没有这么的严重到不能够去提，可是我们几乎我们自己因为我也不是文莱人，就是我是在那边成长的马来西亚人，所以在那里的话，其实我们都不会去在大庭广众去讨论这个话题，它是蛮敏感的，可是就是可能就是mutual respect， 大家都不会在一个open air 的情况下去讲这件事情，所以如果是讲在文莱的话，也应该不会有很像lesbian party、gay party 这样子。不会，不会哈、哦。对。哎，那么如果是你在长期在文莱生活，你会有遇到什么麻烦吗？因为毕竟你的 IC 是女生，对吗？对，没错。你有遇到麻烦过吗？暂时其实没有，因为我觉得如果你要讲遇到麻烦的话，感觉上马来西亚，如果你有看报章报纸的话，其实马来西亚会遇到的就是那种 bullying 啊，可能如果警察遇到 cross dress from 男生堵女生的那一种，感觉还会受不公平的待遇，多过文莱。文莱其实没有这样子的事情。是啊，我以为文莱是很禁忌、很 strict to 这一个 topic 的，就是不是有讲过是会丢舌头的吗？啊，丢到死。那个是就是我们今年四月的时候是 implement 一个叫 Sharia law， 对，就是那个 Islamic 的Sharia law 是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如果是他们抓到，不，这个 law 其实do not go into details 的话是很多细节的，对，所以你就只是需要不要在大庭广众之下给警察抓到你跟同性去发生什么性行为。你讲的这是 Malaysia 的是吗？文莱也是。对。哦，这样子 Flippy， 你有没有在 Malaysia 遇到什么麻烦？之前我有遇到一个 Malaysia 的，我是在车上那时候，然后很迟回家，然后就要回家的时候就被警察 block。然后警察就 block， 就叫我下车咯，叫我下车就要 check 我 IC， 要带我回警察局，叫我验尿，因为我可能一脸看起来就是一个毒贩，然后公司那样，然后过来就要叫我回去验尿，过来在我就讲我真的没有吸毒，没有吃什么东西，也没有喝酒，然后就拿我 IC 看，还在看到是女孩子， oh, no. 然后他就讲女孩子了，我就心想不懂会不会要做什么东西，然后过后他就讲就问我，哎，叫你声音啊那些，我讲哦我有打针啊那些，然后他讲你要做你自己。哇，他讲做自己的时候我吓到，马来警察，马来警察两个，哇，他讲你要做你自己，他讲要开心，要活得开心这样子，我就觉得很感动的时候，然后他就这样子放我走了。哇，可是另外一个问题是，如果我真的有吸毒呢？没有，谁吸毒，什么性别都会被抓吧？哎，不过我很 surprise 哎，就是，而且是马来人的警察，哇，阿爸不累啊，不累不累。我很吓到，很感动啊，很感动哎。这样子，你们两位身份证、护照都没有换掉那个性别？对，没换的。在你们出国旅行的话，你们尤其是你们在看到他出过很多个国家，他时常飞了，他不用本钱的，直接飞要去哪里就去哪里，飞这么多个国家，你都没有遇到问题吗？对，其实几乎像你这样子问的时候，我会回想起来，完全是几乎没有遇到任何的问题。那这应该直接把他当男生了吧？对，因为如果是我们马来西亚的护照的话，下面其实是 Perempuan 嘛，可能如果你去外地的话，人家也不会去刻意的去注意到Perempuan， 可能他们看到也不懂是女性还是什么的。我觉得他有看买你 passport 的照片，如果好像我有一个朋友，他是比较女生的 passport，他的样子是男生，他就一直问他这个 passport， 可是全部指纹都对，可是他就是讲这么照片不一样，他脱衣给他看了，去房间给他 check 了，
要 check 的，给他看了，他还是一样觉得这个不对，不是他。他们有权利这样子让你脱衣服？好像是有权利的，其实好像是有，好像是有权利的。因为如果他怀疑你吸毒，他也是可以这样子 check 你的。嗯，诶，带毒品的话，可以这样 check。所以你们的 passport 照片就是现在的样子。现在的样子，没有太多的变化。可是问题是，如果我们如果真的需要去换护照的性别的话，其实我们知道是几乎是不是太过可能的，零几率。对，算是零几率。讲讲。我记得是因为我那时候有读到就是。这种几率是在1980年之前，1989没有出生的时候。为什么这么久以前？结果我讲，我其实已经出生了。那时候就是几乎每一个 application 都会通过，然后那时候在马来西亚也有进行变性手术。哇，我这个没有想到哎，而且在1980年代反而好像还比现在的接受能力还要大。对，可是就是在1983的时候就有Islam 的教领。去 ban 掉这一个类型的手术，所以之后过后就从此以后就没有医生敢进行类型的手术，然后 application for 男变女、女变男的这些都不会去通过。明白明白，跟你们一样是跨性别的朋友，就还没有跨啦。Okay. 他们可能想跨的话，他们一定会很好奇，就是你们做这个去除乳房手术，第一是需要多少钱？第二在哪里可以做？我的话，因为我跟 Flip 的话是不一样的地方，我是在台湾，所以是在台北。我是手术费的话是大概14万台币，所以那时候的兑换率是差不多18000马币。18000马币。可是还没有加你的住宿啊，然后你在那边自己的费用，所以你自己要去拿捏一下下。对，那 Flip 呢？我的差不多10000以内。哎，他的待遇有差别。嗯。他们呢是比较完整的，我们是一般会醒来的。为什么会、啊？因为我起来很恐怖哎。对对对，那时我也没有想那么多，我只是确定他用什么药，然后我是半麻醉什么什么样子。当天回家做完手术过后，我就发烧了。Oh no！ 然后我的朋友是护士，他就跟我讲这个是细菌感染。感染就可能处理上、就是、对他用的东西跟他们用的东西不一样，他们用的是比较 proper 的，可能包的东西呀、我们是，你是用有血包嘛，对不 对？因为你的你切了，可能你还会再流血积血嘛，所以他要把你的血全部透过一个管道去输出来，所以每3-4个小时你都要倒掉那个血，倒掉那个血。而我们的方式是，两只好像水草的东西插着，好像奶头一样啊。然后他的包的方式是卫生的。他卫生棉很多很多这样子包着，然后我的朋友是跟我讲。这样子是会细菌感染，还没有医的，他讲。可是好像也是 make sense，因为卫生棉本身流血，他就这样讲，他的意思。我的朋友是护士啊，他是跟我讲这样子很不道德。对啦，如果你讲针筒。对，然后当天晚上我就发烧了，可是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是细菌感染还是怎样，但我有吃药，就第二天他讲你很幸运，你没有一直发烧下去。对，因为这个是。很危险一下的啊 ，surgery 还是去真的是当场咨询，然后真的要找到一家最好的、适合你自己的，然后在你的能力范围里面去做，我觉得才。然后也不要一时冲动去做，因为现在可能很多人做，他们就会觉得要拿掉，跟着跟流行，对流行，就是一蜂窝这样子，这些全部都要去做。可是有些是。他们一路以来都觉得这是一个困扰，他们到最后才做。有些 TB 他们是觉得，哎，我是女生，对我只是喜欢打扮成比较男性。对。所以就像Flippy 说的，就不要随随便便想就跟潮流啊去做了，因为这个是一辈子的东西。除非你是真的认为你是跨性别者，你真的是很讨厌你现在的这个性别的身体，这样子你才可以去考虑。可能有些人他们会需要去咨询一些心理辅导的医生。没错，其实那个流程是你要先去咨询心理医生，然后在他那里拿到approval， 然后你才去endocrinologist 拿你的荷尔蒙药，然后过后你才就是他是有步骤的。另外一方面就是注射男性荷尔蒙，对，所以你们才可以有很多毛。很多毛。毛。我现在很多毛。人身攻击。有没有很多毛？该有的地方有，都有该有的地方没有。下面应该绑辫子了。你们近看可以看到胡渣哎。对，我已经剃了，每天都要剃的，看他的。哦，就是弯弯圈圈，就是。他喜欢我 kiss 的时候有胡渣。Oh my god！ 可是我最担心就是，打这个男性荷尔蒙是不是会有什么副作用？
非常非常多，非常非常多。就是我说真的，如果你真的是 before 你 even go into 这个 stage 之前，你真的是需要去阅读，因为很多人其实来问我们，哎，你们什么时候想要开始打啊什么？其实我觉得这个它并不是一个什么时候开始打的那一个状况下，它是不是一个选择？不是 main concern 的东西。它是看你是怎么样去面对它，可能就是在你的心里已经你觉得 OK， 我可以接受这个事情了，然后我的环境允许，我的能力允许等等 ，pre-inform 他们说你有可能会经过一个低潮期。哦，会有低潮期，就是说你们的那个情绪会很大的浮动，会有 mood swing。我觉得看个人的生活，平时面对生活的时候，可能他平时是很压抑的，然后他到了那个期间荷尔蒙不平衡的时候，他可能会爆。可是有些人他是平平静静啊，可能只有一点脾气臭一点，普通罢了。那时候我是有一个前女友，我们住在一起，又是我开始打荷尔蒙的时候，其实他说我是完全变了另外一个人，我的脾气啊，我的容忍度啊，我的语气啊。整个，然后我其实是躲在家里，就是他出去跟朋友的时候，我都一直关在家里，不想出去。不想见人。就是、不想见人，因为那时候变得很糟糕啊，皮肤啊，然后整个情绪啊，你都真的很不想要踏出你的房间。那是我第一集的时候，我访问 Philippi 也是讲你会爆仓，很夸张那种，所以你也是。对。我的比他严重成熟。我觉得你是没有看到我。我是大大脸。啊。如果给你看过我照片吗？整个很大脸，大脸可怕。这样很难过哎，那个时期没有自信。可是其实不是每一个人都会这样，其实我也遇到很多是哇美美的，上天是不公平的，没错。没有，我觉得是值得的，因为你看你们爆了过后，直接变得这样帅，直接两个爆了过后就直接哇。所以那年要满脸是浓了才可以，焕然一新的感觉。希望不要有那个情况，我也不要，也祝大家不要经过那个苦啊这过程。但是我们两个人聊天，我们讲说我们的生命这样可以。我们私下在聊，然后很坎坷，然后相依为命的感觉。我觉得身边的人很重要，就是跨性别者，他们面对自己不认同自己的这个性别这一方面呢，已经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决定，还有经过很多的心情的那种调试，然后接下来你们还要去做这个变性手术啊，打荷尔蒙啊，又是一个不管是资金上、时间上，还有身体承受的那种压力也好，我觉得最主要就是你们的精神上的压力，你们已经很不容易，然后过后又要再来多一单，就是又包场啦，又这些一堆东西，所以我真的觉得希望就是你们身边有跨性别的朋友呢，给他多一点的关怀啊，支持他，家人方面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对。So 我知道 Flippy 的这个家人，他的故事真的是看回第一集，真的看回第一集，看回第一集，我看了多次那个，是吗？还有多次，还看多次。夸张，昨天菲比那一集哭死了很多人。对，这样子，卡米，你的家人 OK 吗？其实对于这个事情，一开始是不 OK 的。我觉得我妈讲过最过分的一句，我当下啦，她是说，那时候我刚好是逢快毕业要去深造嘛，然后她就说，你去当你的同性恋，我就不会供你读书啊，这样子。不过后你妈妈也 OK 了，用很久的时间，可能差不多五六七。差不多这样子的时间去真正的接受。不过现在看到你们两个都过得这么好，我觉得你的家人也会觉得很放心，也很开心吧。好了，谢谢你们今天上我节目。哎，还没有结束前，等一下先。你在到哪里啊？因为好，我跟你们讲，你们是不是很好奇他们要讲追女孩子嘞？哎呦，这么帅！可是他们虽然很帅，应该很容易考到女孩子。不过你们不要忘记，他们是跨性别，所以他们的情况会有一点不同。我觉得你们在这个情路上可能也会遇到一些比较特别的遭遇，不知道。所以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关于他们怎么追女孩子的话，哎呦，后面的话会有吗？会有吗？没有啊，轻而易举。哎呦，这么有信心。OK 啦，这样子就有信心的话，你们下一集来跟我教大家怎样去追女孩子。OK， 我们下期见，拜拜。拜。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多多分享与点赞，也别忘了要订阅以及按下旁边的小铃铛哦。这里也有我的 Facebook 和 Instagram， 如果你真的喜欢我到无法自拔，或者是讨厌我到不行，那就赶快来 follow 我吧。